Hello， 大家好，我是大龄猫猫姐，欢迎大家来到我的油管频道。我们今天看一下为大家带来了什么样的新的知识。跨境电商卖家如何借助海外社交平台引流，搭建私域流量池上天一。记得上周在一次海西会线下分享会上，我跟现场做跨境电商的卖家讲了一个关于去中心化时代跨境电商流量运营趋势的课题，课后竟然有40多个卖家伙伴通过微信都问了同一个问题，如何从站外获得更多流量，搭建自己的私域流量池，包括一些六分的商户。虽然已经开始了跨境社交电商的运作，但对于如何引流，如何搭建私域流量池，还是有遇到一些困惑。那么这期我们就重点来讲讲如何借助全渠道流量资源搭建私域流量池，也可以通过真人时刻测评系统 YouFun 搭建卖家专属的粉丝测评池。首先你得知道你的海外消费者都在哪，就好比你要追求某个女孩，你首先得知道在哪能遇上她，她经常出入哪几个地方，然后才有搭讪的机会和发挥的空间。去中心化的一个主要特征就是消费者是分散的、社区化的，不再只一种社交方式，不再只一种购物渠道，他们会根据自己的兴趣爱好和需求选择进入不同的社区，加入与自己价值观同频的社群，参与热爱的比赛与活动。喜欢运动美妆分享的人很有可能会出现在 Instagram、 YouTube、 Pinterest 包括 Facebook。因为爱晒喜欢阅读的人或者游戏类软件类电子类用户，普遍会在一些本领域专业的论坛、博客和问答社区，例如 GameStra.com、 Stack Overflow。 如果是年轻人，可能更喜欢 Snapchat、 TikTok。 2015-2018年美国青少年最喜爱社交媒体变化犹如中国的微信。在欧美日韩，每个地区都会有一两个空气土壤般存在的全民社交应用，比如欧美的 Facebook、 Instagram、 西班牙的 Twenty、 韩国的 Line、 法国的 AdaptiMac 等。对于大部分中国卖家而言，最容易的操作就是先从 Facebook、 Instagram 等几个欧美全民社交应用入手，基本可以覆盖 80% 欧美日网民。另外他们每天都可能会去搜索或问答，所以 Google 也是个不错的渠道。当然他们也很可能聚集在某个线下的比赛现场和体育中心，适合有连接到当地线下资源的大麦和土豪。如何从社交平台引流，有两种连接模式。第一种，自建流量账号，这类似于你在国内开个微信公众号或是头条号，然后持续发内容和活动，深度运营。首先你得先开通 Facebook 主页或 Ins， 最好先开2-3个，同时养号，万一某个号被封呢？接下来养号，账号刚开通的头半个月不要着急使劲加人或发广告，而要像一个私人账号一样，每天低频率的浏览、关注、晒生活、转发、评论、点赞、群聊，一切都以正常人的状态，每个功能都用一用。这样半个月下来，系统就会认为你这是一个真实的账号。很多人犯的错误就是一开通账号后就疯狂加人，没几个粉丝就迫不及待地狂放自家产品信息，各种 deal 或 sale， 很是粗暴。抛开有被封号的危险不说，发这些是给谁看啊？不光没人看，还让新人没兴趣看。再来就是定位，例如你是卖宠物周边的，那人群定位就是养宠物的人，账号人设就可以定位为有趣有爱的宠物控，账号内容就可以定位为有趣有爱的宠萌日常。如果你是卖商务鞋的，彼此对标。再来就是关键的内容，有趣有爱的宠萌日常的内容具体是什么呢？就是围绕宠物及其周边持续推出有趣有爱宠萌的文案、照片、 GIF 视频，同时每周穿插1-3次通过六粉创建测评活动或 deal 折扣活动进行效果转化，表现出来的就是一段段宠萌的文案、一张张有爱的照片、一个个有趣的视频，以及定期穿插的一个个测评活动和 deal 福利。这些内容都要自己一个个原创吗？如果可以的话就原创，如果不可以那就他创，
关于虫的图片、视频每天在网络上会出现多少？答案是海量，只要你不偷懒，一小时少也能弄出个10段、20段内容出来。而产品测评活动或地有折扣，你通过六份后台导航可以轻松的自行创建。你可能要问，不会英文怎么办？有一个叫百度翻译助手的神器，知道不？它能帮你解决大部分问题。最傻的方式就是你编辑好中文段子，然后复制到翻译助手，想翻译英语可以，想翻译日语也可以，随你心情。个人建议用 Google 翻译，准确率会更高一些。自建流量账号的一个好处是获取到的粉丝精准，一旦有了粉丝基础，后期受益无穷，流量边际成本趋向于零。但问题点是时间较长，正常1至3个月能起量，关键是要看你有没有坚持发内容、做活动。第二种，与 KOL 合作引流。如果你觉得自建账号太费时间，也没精力，那没关系，你可以找出那些相匹配的 KOL 大号，与他们合作引流。问题在于，这种方式需要你花点钱，通常一个 ins 上的10万粉的红人，大概需要2至3W 人民币，3至5万粉的红人，大概5000至8000吧。建议大家可以先找多个几万粉的红人一起推，一来可以测试哪个账号转化率高，二来也容易形成多个号一起推的矩阵效果。问题又来了，如何找到社交红人？方法一，联系 Instagram 红人。 Instagram 是北美最火的图片社交平台之一，女性用户占到近 60% 以上。如果你的店铺的主要消费对象是女性，那 Instagram 对你的油分店铺流量是非常重要的。